好了，你直接点 OK， 两个方法看个人习惯。我先示范给各位，按编辑，你们它会直接跳过来。啊，如果你不这样子啊，没关系，按这边，你们它一样跳过来。那只是说它放哪里，你会发现它会多一个 module， 本来我们 module 一对不对？那因为录制剧集哦，它第一步一样会先帮你插入一个模组，然后再把程式放到里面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我可不可以不要把它分两个？当然可以啊，你可以把这个 module 二里面的这个 sub 有没有，把它剪下贴到 module 一，对不对？可以啊，可以分也可以合，看个人习惯都没有关系哈。好，那我们录下来东西在 module 二里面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录哪些东西了，所以要改哪些地方。首先的话，你会发现它开头有一些注解，这个注解我不要，所以我把它 delete 掉。那其实它第一行什么？第一行是序词哦。就是工作表，点 add 的话就是新增一个工作表，所以你会发现它前面有一个工作表，但是一般习惯哦，我会在这个工作表底下会新增一个，帮我把名称，好、哦，这个工作表名称改名，改名称的话一般习惯是新增之后直接改名，那改名的话呢，我习惯会用一个叫目前工作表叫 active， 你在那个 VBA 会常常看到什么 active 啦 ，active 是目前使用当中的。工作表叫 sheet，S-H-E-E-T， 哦，没有 S 哦，应该是单数哦。它的名称就是目前这个工作表的名称就是点 name 的话什么等于后面就是叫什么历年啊、哦，比如我给它一个叫历年，切到折线图 ，OK， 好、哦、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是新增一个，然后并且帮我把这个名称改过，那再来的话哈、哦，可能要注意一下哦。这个底下这一行哈、哦，主要就是什么呢？它产生叫 pivot cache 啦，就是说它的枢纽分析表就是从这边开始的。然后呢，其实有个地方一定要改，哪个地方？各位有没有发现？工作表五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一行一定会出错，为什么？因为目前你新增的名称是工作表五，可是你下一次呢，工作表六。那你名称一定不会吻合，所以哦，我一般习惯是这样啊，直接就把这个名称哦，把它拿掉就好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就不指定嘛，反正就是这一个就对了，就是这个工作表里面的 R3C1。那你想说，老师 R3C1 什么？我刚刚解释过，你可以改，但是你不改，你说老师我不改，我 OK， 没问题。但是我自己习惯看的就是不顺眼。所以我就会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 range A3 哦，这个是个人习惯啊。所以如果你假设了哦，你将来呢，你觉得 OK， 那没关系，你就是不管它。但是你如果觉得就是不顺眼，改一下了啊，千万要统一风格哦，你不要有时候写这样，有时候写那样，然后有时候是这样，有时候那样。那我跟各位讲，以后你一定会那个地方出错，程式最好是。有一个统一的风格，哦，不然的话很容易写错。那程式是很麻烦，一个地方出错都不行，也就是程式一定要是100分状态哦。所以你要想到如何让你的程式永远都是100分，哦，这件事很困难吧 ？OK 哦，而且如果你可以掌握这要诀哦，以后写程式就是乐趣。但是如果你没有办法掌握这要诀，写程式就是折磨，非常折磨人，对不对 ？OK， 所以后来想一个方法，复制贴上最好，而且要一个很正确的版本，赶快把它留下来。所以今天的课程内容哦，一定要留下来，因为你在 Google 绝对找不到。OK 哈，因为这我没有放上去，如果你找得到，那欢迎告诉我一下。我有时候还希望有人分享，就是没人分享，所以这个是我自己写出来的。OK 哦，所以有些是叫做独创的吧 ，OK 哦，开创。那你说怎么做出来？我是自己录下来去分析的。那另外还有哪些地方要去掉？像这个可以去掉，这三个、我是加了这个的哈，然后改了这个。啊，在云端上其实我有把它 mark 起来，你们可以看一下云端上面。那底下从这个序词工作表五点 slash， 因为它是点 slash 就是滑鼠动作，所以这一行。它、哪一个储存格有没有 ？Sales 指的是储存格，三指的是第三列，一指的是第一栏，所以啊，这个 Sales 也是，所以其实这个可以改成这个啦，
但这其实跟各位讲，这一行到这一行，还有底下这个 with 到 end with 哦，还有这个 with 到 end with 哦，通通都可以删掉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预设值，预设值不需要没关系，所以哦，我把它 delete 掉。好，那底下你哇，突然开阔了，底下什么都，上面都垃圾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，好，所以你会发现啦、啊，所以，这个应该是拖拉到，这个应该是拖拉到年，这个是拖拉到值，这个是拖拉到列，有没有啊？这个是隐藏，应该可以看得懂意思吧？哦，你应该，所以最后的话，我是把这个程式上面再加上注解，所以从二哈一直到五有没有？其实就是我加上注解之后的结果。所以你们刚才如果没有时间，你 Ctrl+C 一下，然后把它贴一下，贴到就是这个啦，这边贴过来。那你想说一是什么东西哦？跟各位讲哦，因为我 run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啊，不要做完了哦。然后我们这个先把它删掉一下哦，不要重复，然后让它确定 OK， 按 F8 好了，不要一下跑太快 ，Add 嘛哈、哦。所以这边马上变工作表6了，刚刚是工作5嘛哈、哦。然后名称改一下。哎，有没有发现底下 active sheet 指的是这个工作表的名称改成这个，然后呢，帮我去从这边的资料产生一个那个枢纽分析表的 catch 就是还没产生枢纽，它是一个暂存区，好、哦，然后呢，哎，有没有这个就 catch， 所以以后人家问你说什么叫 catch， 就这个东西，有没有叫做什么 private catch，create 就是一个动作，然后从哪边得到资料放在哪里嘛。所以其实都是大概固定的、哦、，OK。然后呢，拖拉到值，好、哦、没有？拖拉到列，有没就有了。然后隐藏两个 ，OK。好，那你想说老师还有一耶？一什么？一是什么一回事哦？因为如果你现在再 run 一下，会发生什么状况？哎，该名称已存在，有没有发现？因为呢，我们这个名称已经在这里有了。那如果你再增加一个，那这个名称不能一样嘛，因为工作的名称是唯一的，不能重复，所以其实一哈、哦、主要是做什么？检查看有没有这个，有就删掉。所以哦一那一段哈、哦，我把它增错，你把它停掉了，停止一下。哦，所以哦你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个一注解一有没有？从这里到这里 ，Ctrl+C， 好、哦、OK 好、哦、啊这一段是我额外写的啦。因为我要避免，但你想说老师没关系，我以后只我新增我自己删 ，OK， 那你不用写。但如果你假设像我的习惯，我觉得就是会忘记嘛 ，OK， 所以把它补上一下。那、啊、这个以后你可以拿它当范本。那这个叙述很简单啦、啊，其实就是哦，for i 等于一到 sheet 点 com，sheet 点 com 意思说哦，总共有几个的意思 ，com 则是说，哎，帮我算一下里面有几个工作表。然后帮我把它一个一个比对，如果有一样的话呢，一样的什么？一样的 name， 那就帮我把它 delete 掉。啊，如果 delete 掉之后就离开回圈了，大概就这样而已。啊，上面这个 display run 哦，是说它会跳，是如果你这个没有加的话哦，它会跳那个警告讯息。所以我们来试一下，比如说执行一下，你会发现哎，是否删除？所以如果跳这个你还按删除，啊，如果你按取消就挂掉了。所以如果你不想这个东西出现而是直接删除的话，那请你加这个叙述，这个 application、哦、指的是 excel 物件里面有一个属性、哦、属性的话就其实白话意思就是设定啦、哦、你有个设定哦，就是、哦、当我要不要显示那个 alert 就是那个警告讯息、哦、所以你就有时候用这样打 DIM 就出来了alert 啊，要不要跳那个？不要，那你就选完之后哦，甚至要不要的话等号了，它后面还会给你开关，要你就选 true， 不要就选 false，、啊、这样蛮直觉的啊。所以有些东西哦，假设你不知道没关系啊，像我常常点下去嘛，啊、这边不都有了啊？只是说你可能想说，老师那我怎么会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？其实还有一招啦哦，就是你可以配合一个。一个按键你就有答案了，就是 F1、哦、F1 按下去 Display a Salon、哦、是什么东西它都会有答案在底下，只是说、哦、我刚刚讲了
翻译的太烂了，所以千万不要认真看，哦，太认真看你就看不懂，哦，你随便看反而看得懂 ，OK 哦，看 keyword 就好了，哦，呵呵，至少比没有来的好，因为你坊间书籍说真的，它也是从这边抄过去的，对不对？那倒不如你就直接看这个了 ，OK 哦，大概是这样子，底下有这些，哦，我就叙述。而且其他有延伸的哦，这个电子书太丰富了，只是说怎么可以写的这么的那个哦 ，OK 好，那这样的话，请各位试试看哦，这个序这个程式的话，在云端上面的第15页的地方哦。